现在上场的呢，就是我们的指挥老师。 稍作等候，因为我将为大家介绍一下我们要表演的第二个曲目，也是我们今天开场表演的最后一个曲目。这首曲目呢非常的特别，叫做《艾格蒙特》。熟悉音乐，特别是熟悉古典和交响音乐的朋友可能知道，这首曲子是为了专门纪念贝多芬逝世190周年的。 同时呢，我们也会在音乐响起之后呢，请到两位非常知名的舞者，一位是卜志成，青年编舞，从国标舞转到现代舞的他，拥有特别的肢体语言；另外一位呢是来自美国的 Brian Michael Reed， 同样是纽约的观念行为家
研究生毕业于耶鲁大学，而且现在呢在中国也已经创作和呈现了非常棒的作品。我就不过多的去做一些介绍了，然后把时间留给音乐，留给我们的舞蹈。来，有请指挥老师为我们带来下一首歌曲。Thank you.
表演者，还有我们老师，还有两位舞者，谢谢你们，掌声送给你们。